如果有人给你发了工程截图，密密麻麻的，让你觉得无人能及，其实这并不代表了剪辑水平，有没有可能是他的机位太多？如果他的工程里的声音轨道密密麻麻，这个工程还是值得一看的。为什么有的剪辑师可以得到多个导演的认可，并且拿到长期合作的 offer？ 为什么有的剪辑师没干几年，但是他的剪辑作品总是被能当作案例？为什么这个剪辑师不是你？今天就和大家简单的说一说我平时是怎么用声音做音效的。很多的广告片都会选择用上声加黑帧的形式来开场，用声音先吸引观众。如果你采用这种方式，那第一个镜头一定是硬切出来的。通过上声的音效配合镜头，在最高点戛然而止，让观众可以感受突然的视觉变化和声音反差，影片也可以顺利地进入新的结构。用上声音效配合人物的近景或者是特写，尤其是给了一个推镜头，这样可以充分地展现人物内心此时的变化或者是抉择。如果上声配合多个角色的一组镜头，那就是展现了他们之间的对峙和博弈。只有一个人表达的就是这个人内心的斗争。假如你在一个广告里用一组镜头进行快速剪辑，可以选择用上声音效，让这个上声音效配合快速剪辑的方式，直至黑帧。不是所有的大空镜下面都要铺一个 BGM， 你也可以选择用氛围底音。氛围底音没有这么多的旋律变化，最大的程度上可以营造悬念感。尤其是你遇到了一个神秘又有逼格的空镜，那用氛围底音配合最适合不过。像运动汽车这样的广告，在汽车高速行驶的过程里，随着速度达到最高点，镜头可以用硬切升格的镜头做节奏反差。这个时候用升格音效配合，剪辑的反差感会上几个 level。值得注意一点的是，一般升格的剪辑节奏是加速加上升格，再换回加速镜头。如果是一般的大空镜，即使配合 HAT 重音，也不会有你想要达到的效果。但如果这个大空镜被特殊设计，你就可以配合 HAT 重音，放大这个场景的氛围，紧紧抓住观众的注意力。HAT 在电影预告片里面最为常用 ，HAT 可以配合导演、演员的名字出现，突出名人，吸引观众。当然，人物出现惊悚、愤怒等人物的表情也是可以用 HAT。你发现了吗？动作电影里面会大量的使用 HAT 来展现人物的力量和他的动作，提升观众在欣赏时候的爽感。海老师推荐同学们多看看电影预告片，因为电影预告片里面算是最能够凸显 HAT 重音作用的类型片之一了。你总是能看到这样的镜头，对，这就是利用摄影机快速运动造成的模糊，达到节奏反差的效果。像这样的镜头一定要给务实的音效配合效果才能翻倍。在很多的广告中，人物产生了动作，就会用务实来突出这个人物的专业性。比如说厨师这些镜头，你可以用务实来体现这个厨师高超的
如果你遇到这样的镜头，或者是这样的镜头，除了在这个镜头下面加入环境声以外，记住，物体在出画的一瞬间加入物实的音效，可以增强它的视觉和速度的冲击力。像潮流或者美妆广告，绝对少不了快速剪辑的情况。建议你可以试试 Foley 的信号干扰声音，用杂乱的信号干扰配合快速剪辑组，这样的效果一定不错。当人物的动作具有冲突感的时候，你就可以给这个动作赋予一个金属的 Foley 声音，比如《消失的她》的预告片中，就是用人物的动作配合剑出鞘的这种 Foley 来表现这种冲突和对抗。在展现特定的情感场景时，加入自然环境声音可以增强观众的情感体验。例如，在一段孤独的镜头中加入风声，就可以增加这种凄凉感。我相信大家更关心这些音效在哪儿找，虽然它的大部分音效都是免费的，而且音效都是分好类，音效的质量也是国际水平，甚至有人免费从这里下载，然后让你付费获取。如果你觉得这期节目不错，可以一键三连，下次在拉片的时候可以多关注优秀剪辑作品的音效是怎么设计的。音效的设计和组合绝对不单单只有这几种方式，咱们下一期再见。